演呢。哇，好像好好玩哦。结束了吗？妈妈！怎么上了？鹅岛有，我们出发。哇，好吧，不高的，不高的这个，我觉得我很怕，因为它不高。你们去，我的腰不应该不行。好，那你自己照顾自己啊。我们在下面等你，在下面等你，我们在下面等。我在山下等你，山下等你。这个应该在中间吗？哦，OK， 好。哇，好正啊 ，old school。Enjoy，Thank you，一切平安，等一下见啦。OK，拜拜。哇，还有点刺激的啊，有点刺激的。他们在叫吗？好像是啊。真假的，好会演啊！哦，嘟嘟嘟嘟，好会演啊！哇，真的假的？哇，哇，好像好好玩哦！哇哇！Let's go！ 呜呼！所以我们要给一点节目效果，要叫吗？其实我不怎么刺激，我是不想叫的。好 chill 啊！很快就不 chill 了，你要抓好哦。他说什么？喂喂喂喂喂！这不行，顶不住了！哇！救命啊！啊！快休息一下。那么长啊！过了很久很久，好累哦。又过了很久很久，结束了吗？啊，累啊！这条路好长啊！哇！哇哦！阿娇只想过平静的滑索生活。救命啊！好久哦，我好像可以在这里完成一个大学的毕业了。现在很精神，我喉咙都快没口水了，我的腿都碰到那个树叶，跟那个大自然很接近了。哇！啊！谁说是慢的？我觉得挺刺激的。啊，我现在好累啊，我喊到好累哦，我腹肌都出来了啊！不害怕，挺好玩的。喂！哇！我快要崩溃了。我们两个是就是摇晃的最剧烈的。是我能接受的程度，再刺激一点就不行了。刚才有人叫妈妈我，叫妈妈我。
谁叫妈谁啊妈你啊？我是有点紧张的他刚。喂，但是你来到游乐场不这样教，白来了。白来了。本来是想带你们一起玩这个游乐设施，但发现姐姐们一个比一个都厉害，会讲话，很会。哎，我就很期待就是下一次一起玩的时候，好吧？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，下次见。哇，哎，你应该是这样。哎，走了，然后就怎么了吗？拜拜。好，拜拜拜。拜，下次见。哇，好神奇哦！听说我们现在去一个好地方，对，是吧？来，跟我来。哎呀，你看，这里就是我最期待的项目姐呀，就是按摩。对啊， SPA。我是按摩体验师，我作为一个导游，是不是很称职哎？非常好。很懂事，很懂事。哪怕你今天早上迟到，我们都算了。真的太好，太感动了。拖。哇，我安排了一个非常厉害，足足按了30年的。那么厉害，是帮我啊？他好像说要选一个最可爱的来按摩，但一定不是我啦。有可能是我。师傅，耶，Hello， Hello， 师傅，在你眼中谁最可爱？已经选好了。哇，恭喜你！哇，好舒服哦！哇，好舒服哦。太舒服了。你刚刚说这位师傅做了30年了60多岁了。 ，60多岁，看不出来哦，复杂的东西一直做，就是眷家。我最近的睡眠有点不足，然后跳舞跳的比较多，膝盖比较累，上我就按你的穴位，你就知道了。什么都不用說。彻底放鬆吧。哎，哇，好識彈啊喎！你會不會覺得我這樣跟你說話很好啊沒有禮貌啊？没有，你會不會覺得我們這樣很懶惰、很頹廢这个是 relax。 ？Relax，呀，對，你比较喜欢力度怎样？強強的，對，最大力度吧。最大力度，最大力度好嗎？加大力度好嗎？我不用最大力度的，可以。我也不用最大力度。 OK。這個是什麼位置哦？有點痛哦。通常痛它是不痛，痛着不痛，痛着不痛。係啊，痛咗，痛就係唔痛啊。One, two, three， 心臟。我痛，痛啊痛啊痛啊！腎臟。這我的腎還好，還好。胃還好，胃還好。又沒有什麼事哦。痛啊，我都是痛的。小腸我還好。我全都痛，我全部都痛。哇，你好多毛病哦，腰又痛。舒服，好舒服哦。导演，我真的不想聊天，我好想說。我們也可以的。我們現在開始第2季呆呆島比賽。我們現在比賽開始。戰況好激烈。
唔係瞓覺嘅咩？係，我以為你係為咗可以俾大家一個瞓覺嘅時間。係。叫啊叫，随意说说话。你也可以醒过来了，我们已经终止了。就在呆倒中。我刚刚请了师傅，教我们脚底按摩。我帮你按，你帮我按。对，因为是朋友压之脚底按摩。哇，我的肺好痛哦！我帮你顶啊。拿出来你個肺唔好啊！你個腎虛。呢個咩位嚟啊？咁痕嘅？癢就是有毒素，你個肝有毒喎。係呀，鼻子，哇，什麼味道啊？你的脖子痛啦！Mandy， 好痛啊呢碌嘢。胸部淋巴有没有痛？你按的是誰的腳啊？阿嫂，完全沒感覺了，我是不是沒有啊？因為，哎呀，好痛啊個肺！好痛！你點知我頂緊你個肺㗎？係啊，好痛！你個肺點解有人感覺啊？有感覺啊！好，我而家再頂你一個地方睇下你知唔知？好，腎係啊，真係啊，有感覺了，有感覺啊。好，你再猜我個頂你哪個地方好不好？好，小腸。哎，怎麼知道啊？我真的全都知道了。他一直在腎，係啊，小腸。Mandy 本來的腰沒事，現在可能就這個動作好累，太無聊啊！好嘢我呢，師傅哪裡？我剛才在上網找了，附近有一個地方就是流浪貓去的沙灘。哎，貓它最喜歡的，對，那你們三個去，我去準備。今天晚上我給你一個驚喜，沙灘的晚宴。啊？開飯啦！喵喵！開飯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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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開飯啦，開飯啦！哇！喵喵，就這樣，OK。喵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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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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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，這是啥？他們不喜歡罐頭。不是，他們吃不到，攪爛它。來，呢度，幫一下你好嗎？好的，OK。佢跳起來了，嘿，嘿，喵喵。它會很大口咬。它應該以前也吃過這個。嘿嘿嘿嘿嘿嘿。喵喵，哎，過來。喂喂，我現在就沒有養貓了，但是我最厲害的時候，我家裡有8隻貓。哇！我現在有4隻貓，我4隻啊，這麼多？哇！我一隻貓，我貓貓像一隻狗。哎，它在舔那個貓罐頭了，是不是很開心啊？今天？其實我覺得有些人去養一個動物，他真的要有一個很大的那種照顧的責任。對，要不然就變成現在，好多流浪貓，就要想清楚自己能不能養。對。那他們享受的差不多，到我們去吃我們的晚餐嘍。好啊。好，那我們可以把這些都給他們吧。好啊。拜拜，拜拜，喵喵，拜拜。
每个团友来的，这是这里啦。来，庆祝一下。庆祝我的那个喝的还没到哦。那你说这个旅程好玩都會攰㗎，大佬啊！一點酒精都沒有，加一點酒精，不用。哎，我已經點好菜了。你看，哇，太好了！哇，我最喜歡的情節環節情節。哇，雞腿飯啊！哇！炒粿條，好開心，很幸福哦。哎，你們滿意嗎？我點的菜100分，滿意。對，非常。我覺得我下次可以帶媽媽來我的家人來檳城。我奶奶他們肯定超開心。今天我們這一站是最後的尾站，第2站，有什麼最搞笑啊？最搞笑就是吃飯突然就去唱個歌。我跟你說，我真的不想給你們看到，因為我一直叫你們跳舞，加點力度嘛。我居然給你們看到我最沒有力度的是我。反面教材。以後就跟那些新人說，你千萬不要跳成我這樣。那30年好像一瞬間就過了。當你看到我們都現在這樣子了，你不覺得？沒有變過，我真的感覺你們沒有變過。真的嗎？一模一樣。怪不得還像對我們好像，我們小 BB 的時候，你還是叫阿媽。可能我是看着你們長大，我每一次你們的演唱會，我在下邊，其實我都很緊張。希望你們有未來的30、40、50周年。對，你不是說開演唱會開到80歲嗎？對呀，就好像拿杜斯利的一樣哦。如果有人聽的話，你說多年相戀意中人，多不多貓啊？哇，好瘦哦，貓，好瘦啊！對，我想念我家的狗了。你見到貓就想到狗了。對呀，它貓第一聲都是喔喔叫的。狗跟貓，你們會更喜歡哪一個？很難比耶，因為狗跟貓太不一樣了。其實我覺得我應該比較喜歡狗。唉，我都覺得我可能我不會再養新的了。真的嗎？你知道我家裡的狗，他們是一家人嘛，爸爸媽媽，然後3個孩子，然後他們都已經全部走光了，都離開了，全部。好，太傷心。我的那個狗爸爸，是荔枝，他生病很久了，其實因為真的很老了，然後他有一天晚上，他不停一直叫就叫了很久，很痛，應該是很痛。醫生就說他其實現在真的很痛，你們可能要幫他做一個決定，要不要讓他舒服一點，這樣。哇，然後我跟媽一直哭，然後呢，醫生還那你抱着他，醫生幫他打針，然後我已經一直在哭，然後我媽還說，荔枝，瞓覺覺啦，唔痛噶啦，瞓咗覺覺，哇，真的哭死了，哭慘了，你知道我之後還要去拍金手指。就有一幕戲是在大廈頂樓，要慶祝慶功，很開心，眼睛是腫的那天。我記得有一次外地開演唱會的時候，突然間我收到我弟弟痛哭的電話，他就從來沒有
这么爆哭过。然后他说他不行了，他突然间就是整个身体就变硬，然后你会感觉到那个时间我弟弟的无助，因为我们又不在家。然后我说叫他坚持，我们回来，就是鼓励他这样子。在蛮远的地方，美国，然后回来他都走了，那种感觉就好像自己一个很亲的家人离开，很不舍得。现在还会想起以前那种养动物的时光，看着它出生，我咚生了一个出来。你想，其实他们能陪伴我们的时间10多年。但是能够在那段时间，他跟我们拥有一段友情缘分，我觉得其实已经很好。对啊，所以我自己不是也有一些 solo 的歌曲嘛，有一首歌也是讲我的狗狗的，然后有一个专辑的封套里面也是跟他们一起拍，是吗？对，所以我觉得很珍贵。我也是啊，每一次看到那个专辑照片，真的。其实我觉得人类跟宠物的感情很微妙。当你看到你的宠物很开心的时候，你也很开心啊，然后你也会带着那个开心去面对自己的工作。往后的日子它要离开，我也会打开自己的上铺，然后去回味我们那时候那段时间，它陪我度过了多少个夜晚。我会记得，在我孤单或者是工作失意的时候，我哭的时候，它会跑过来，躺在我的身边，陪我度过那段难过的时光。但是你要养宠物又好，人生也好，我觉得很多东西都在改变，我们只能接受。还在学习中，这个真的太难了。这个是对我来说，也变得慢慢的已经开始习惯了。因为呢，在我开始30岁的时候，我的人生，迎接了很多离别。比如说有一些明明就很健康的朋友，他突然之间说生病了，然后就走了，那种感觉也是很难过，是没有办法接受的。我另外有一只猫叫哥哥嘛，它前阵子它尿道滴尿，男性的猫很对多，已经进医院几次了。医生说，如果它还尿不出来的话，可能要把它变性，就是变女生。什么故事来的？但是我还是喜欢狗，因为我的猫比较酷。没有，就我的猫是晚上开始，它就很粘人。早上呢，它很早就起来，然后它起来之后，它就会一直，就很大声，就要把整屋的人都吵醒。我猫也是，它走过来叫醒你。对，然后呢，当你醒来之后，它就好像变了另外一个性格，它就走了，它就完全不理你的。对，我就觉得他们那个性格有点就忽冷忽热的。对。我的狗呢，就其实很容易明白，它就需要你的，就是你的关注，因为它整个世界都是你嘛。然后它感觉，如果你们没有关注到它，它呢会做什么？撒尿、拉大，对，拉粑粑，就是满家都拉，满家都是。对呀，粑粑。吃醋啊？是呀，吃醋。对，狗猫也会。对。没想到我们的假期这么短，下一站就是下次可不可以长一点呢？我跟你说，下一站你们有惊喜的。真的吗？我答应过你们，带过去什么地方，我记得，我肯定带你们去那个地方。交给我啊！好，你们希望不是金沙，期待下一站哦。哎。江江
那这个是为了恭喜你工作了30年，这么大的成就，报答你。谢谢你们呢。直接用我的手掌去用按你的闪腰这点，闪腰点。看得出来你们是真心的对我，很真心真意，很真心真意。看你的肺，哇塞！啊，痛！我觉得我很幸运呢，我能有生之年里面试过阿娇阿 sa 跟容祖儿帮你按脚啊，六手按摩，还要一起哦。好痛啊，祖兒。你们常常给6只手同步的把你们常常就知道幸不幸福了。